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世界报。前段节目有讲到打鼾可能是因为鼻部、喉咙部位有问题，那么这集要告诉大家，打鼾除了会有动脉粥样硬化之外，还有什么样的症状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高血压。那当我们的血氧含量低时，机体就会增加我们的动脉压力，提高血液循环，以保证全身重要器官的供血。血管在不停的收缩状态中不能放松，久而久之，末梢的血管，特别是小动脉容易受损，即会诱发原发性高血压。因此，高血压过于顽固，老是降不下来，其病根也可能是打呼噜。第三个，心梗、脑梗等等。45到50岁之后呢，血压增高，脂质代谢功能降低，很可能患上高血脂、脂肪肝，加速动脉粥样硬化，形成血栓。那血管营养不良呢，一旦出现破溃，就可能出现心梗、脑梗等疾病。第四个就是夜间猝死。气道阻塞到一定程度时，人体会处于窒息状态，使血氧饱和度明显下降，二氧化碳水平增高。此时呢，人体会本能的开始深呼吸，以辅助打开气道，以维持呼吸。但若打不开气道，血氧会进一步下降，造成脑功能降低，心脏的血氧供应不上，导致心脏抽筋，引发猝死。所以不要小看我们平时的打呼，说不定是身体的警讯呢。好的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